平台。那在早之前，其实他们是在用 Google Spreadsheet 来做。那所以问题是在于说，对于五月天的演唱会来说，门票是永远永远都是供不应求的，因为每一场就大概只有1万2万的观众，但是实际上在找的是所有的舞迷都会找这样的一个门票然后进场。然后对于管理这一个换票的人来说，无论是五版的管理员，还是说五谷那边的有帮忙做门票配对的同学来说，其实他们都需要去处理很多事情。譬如说他们要把双方两方面的信息都整合，那如果有做过 UI 或 input 处理的同学也知道，其实你设定是 ABC 这种写法，但实际上你会出现 DEF 各种很神奇的东西。那第二个就是对于我们舞迷来说，或对于要找门票的人来说，我们必须要很经常的去关注说门票有没有更新，有没有新的门票出来。可能是凌晨三点钟忽然有一张门票出来，但是4点钟就没了。那这些是我们很关注的事情。但是以上讲的东西，除了用人工这种手法去解决以外，还有没有别的方法去解决呢？其实是有的。那我的想法就是说，对于门票的记录，以前我们做法是用 Google Spreadsheet 去公开来做，但是如果换到是真的软体界来说的话，那其实它就是一个 database 嘛。那门票的配对，可能之前我们是人手加上一些很简单的 Excel 或 Spreadsheet 的语法去做，那换成是 SQL， 其实好像也是可以做得到的。那逻辑上面的东西，那我们会写程式，无论是 Python 或者说 Java 或任何一种程式语言，我相信都能处理这个东西。但是问题就来了，对于台上的这一个人来说，我是不会写 UI 的。所以你跟我说什么 React 什么Angular 这些东西，对不起，我真的不会。那当年刚好2015年香港发生了一个事件，或者说香港推出一个平台叫雷动声纳。当初这个东西做出来是在 Telegram 上面做，其实他想要做到一个效果，就是在做一个配票。其实他是对于一个当初是区议会选举，我没有记错是区议会选举上面做的一个民意调查。他其实整个互动非常简单，就是说我问你一个问题，我提供一个按钮给你，然后你选说你偏向支持哪一方。这是最早2015年在香港做的事情。后来我就看一下说，那好像 Telegram 要做这东西并没有很难，于是我就把他们结合起来。对于投票刚刚的一个民意调查平台来说，它的选项可以组成一系列的选项，就是一个民意调查的问卷。那这些问卷之后，如果回去 DB 的角度来看，我就可以把它组成一堆条件的东西，在 where statement 上面写，然后就可以组成一个 query， 变成我去问 DB 有没有这样的一个记录，或者说怎样的条件的东西，所以我就得到了一个结果。那同样的道理，放到一个票务平台上来说，其实对于粉丝来说，关注的只是哪一天多少钱有多少张门票，其实他要关注的点只有这三个。所以在两个结合之下，就会变成图有点小，就会变成是一个有没有办法？有，很好。其实对于 user 来说，他要做的东西就是只有这样的一个东西，他找门票，那输入对应的条件，然后去经过一些处理，去然后得到一个结果。那这个过程其实是完全在手机上就可以完成的东西。那其实这个平台已经经历了3年。那3年之后，最早的时候其实只有很简单的功能，就只有收跟贴门票。那到去年新增了一个东西叫 Quick Search， 其实是直接在根据你之前的一些处理的记录来找这样的一个东西。那整个 Raffle 其实在这边就可以看得到说，其实你可以想象你在一直在填这个填这个 query， 或者说你要找的门票，其实是一个循环的过程。它不断就是我今天日期什么输入进去，然后条件输入进去，然后你就可以得到这样的一个 query。然后对于贴门票就复杂很多，为什么会说复杂很多？因为你要填的东西多了很多。
举例来说，一张门票其实你要有的东西是我的时间、日期、价钱从哪里来，然后要贴的一大堆东西都要在这边被处理。那我看一下这边应该还有一些例子在。好像没有办法放大。好，那其实之后我有时间我再补上对应的 UI 在这个 slide 上面。其实对于贴门票来说，就是他要把整张门票都输入进去，那把对应的东西填进去，就造成了下面这一个整一个 flow。其实他的做法就是这样，所以里面其实我会这样说，做起来整个东西就是一个很重复、很重复的一个动作。那想象一下，如果这个东西换成是人手来做的话，其实你每一行可能就要花上你个5到10分钟去配对。但是整个平台做起来的话，最终其实它只需要是，输一张门票大概2分钟就可以有，然后再到整一个流程做完，其实完全自动化，我 admin 其实是不用管理。所以总的来说，其实整一个架构图就在这一边。它入口我最早现在进化到就是有6个入口。那有 Quick Search， Quick Search 就是说我去储存我之前已经做好的一个 record 在里面。譬如说我就是要找5月3号680块门票一张，那我就不用重复去输入，那我就通过 Quick Search 可以直接跳到下面的一步。那如果说我是一个全新的东西，我可能要找5月3号、5月4号、5月5号680、780的门票的话，我就重新再输入。但同样，它可以被储存。那贴门票也是同样的道理。那还有另外一个东西，其实大家蛮关心的，就是说我的门票卖出了，我要怎样去处理？那我这边做的一个东西是，我尝试去 update 这个门票，其实就是一个我觉得是相对完整的一个 CUID 的一个过程。只是我的 interface 是通过 Telegram 来做，那背后还有一些，譬如说 stack， 我可以即时看到说现在 DB 里面有多少张门票可以被查询，或者说演唱会有什么信息，譬如说地点在哪里、座位表这一些，然后还有 events 这边也是去年才新增加的一个概念，就是说。其实对于香港的五月天演唱会来说，最神奇的一个地方就是他会在会场里面玩人浪。那以我自己看五月天演唱会来说，其实在台湾是蛮少出现的一个状况。那这一些应援的活动，其实在事前是怎样通知到会场里面的 fans， 除了一些就真的是始终已经去了5、6、7年很久了一些朋友以外，那其实去年开始就尝试在这边多加一个推波的动作，就是我有没有一个 event， 那打算什么时候要推，可能在进场之前我就通过这个平台，有使用这个平台的人，然后我就 push 他们一次，然后说哎，今天晚上在第一次 encore 的时候我们喊的口号其实是什么，然后我们会做哪一些动作，都会通过 event 这边 来去处理。那所以最终就是把它做出来。那以上只是 flow， 但实际上它整个东西要怎样做，其实背后只有这三个主线，非常简单。DB 就是 MySQL， 然后 Redis 是用来当做一个 cache 的作用来做，然后剩下的就是一个用 Python， 然后包在一个 Docker 里面，就是整个 bot 的本体。那 code 已经在GitHub 上面的，那之后我会有 GitHub 的连接，大家可以再看。好，看来这张图还是不太好看。好，之后我会检讨一下这个事情，对不起。这边其实在一个过程，就是在问其实 user 跟 bots 之间所有的互动是怎样。那第一个就是我点要收一张 ticket， 那首先我会检查这个人是不是在黑名单里面，因为其实对于这样一个完全公开的平台，有一点其实是希望用的人都是一个真正的五月天或想看五月天的人，而不想被一些譬如像黄牛他们被他们所利用。所以这边我先加一个 authentication。 那这个检查他的身份其实是要靠
每一个使用这个平台的人去帮忙。那譬如说我今天 有人 PO 了一张门票，之前做过一个事情，就是有人 PO 一张门票，原价可能是880块，加上手续费可能是980台币，港币，但是实际上他在跟他聊的时候，他就说，这张门票其实我从黄牛那边买回来的，所以说不好意思，我这张门票要卖2000，那请问他算是一个黄牛吗？那答案在我们守则里面，他是算一个黄牛，这张门票其实他不能这样发售，因为原则上我们只接受2种门票，第一种是跟别人交换的，就是你原价交换，但是你可以使用补差价的形式。譬如说我今天有480块港币的门票，想要跟别人换一张980块的门票，那如果你拿480块的门票加500块这样去换，这种对等的交换是可以的。但是如果你是贩售或者说转卖，说我那天有事情不能去了，那我想把这张门票卖出去，可以请你用票面上的价格加上你带有收据的手续费，你才可以在这个平台上面卖。不然的话，其实有就一直以来我都会收到一些就是举证啦，就是说哎、欸、这个人加价在贩售，那我这边做法很简单，直接把这个人的账号停掉，然后他所有门票都会标记回黄牛票，那从此就不会再找到，而且这个记录我是一直有在存。那这个是找门票的东西，首先有一个 authentication， 然后接下来就是怎样去创建一张假的门票，那或者说 template 的门票。这边要解的一个事情，就是对于一个 chatbot 来说，其实它每一步都是独立的，就是如果我没有 catch 这一层，没有 redis 这一层的话，其实我不会记得这个人上一句在讲什么。但是这里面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说，我需要知道这个人点了日期，首先他选的日期，然后再选5月6号这一天，所以我必须要把他每一个行动，或者说至少他上一步的行动记录下来。所以这边我用了一个 Redis 的形式把它记录下来，就是说我在 Redis 里面创建一个 key， 是他的 UID， 加上他的 query。那每一次我进行的动作就是我跑去 Redis 去 update 这个 query。那有可能它的性能不是一个，对于 Redis 来说这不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动作，但是其实是对于这个规模，其实大概它的 concurrent 也不每秒钟也不到3个，以这种量来说，其实 Redis 是它应付的能力是绰绰有余。所以就是通过不断的在重写 Redis 这个动作来去记录这个 section。那当我要点到一个东西，就是说我要 submit 了，那我就这个 bot 会跑到 Redis 里面，把对应这个东西整张门票或整个 query 拿出来去看，说，哎，这张门票是不是你要找的东西？那其实整个门票，其实你可以想象它就是一个 dictionary， 它就是一个 JSON 形式的样子的东西，就可以组成一张门票。那最终好都点完之后，所以它就会往后丢给 DB 说，我今天要收的是这个东西。那背后 DB 就首先这边会经过一个再处理的形式，把一个 JSON 变回一个 SQL， 然后塞进 DB， 然后去找出对应的结果。那如果是创建一张门票的话，同样道理也是把一个 dictionary 变成一个 SQL， 一个 insert statement 把它塞进去。对，这就是 post ticket， 就刚刚我说贴一张门票，其实它做的事情也是一模一样。但是这个平台即使运作了3年，其实它还有 bugs， 它还有3个很大的敌人。第一个就是 network， 因为整个图就像上面所说，user 不是直接面对我的伺服器， user 是首先他会你在 Telegram 用的每一个指令，或者说你在打的东西，都是先丢到 Telegram 的 server 上面去做。所以首先你要，这是第一重的 network。当他的 Edge server 收到对应的东西的时候，其实他不会用一个 push 的形式给我。至少我在用的 Python Telegram Bot 这一套套件里面，这个 framework 其实它在做的是一个 BC pooling 的动作，它不断的在往 Telegram 的 Edge 上面去捞东西回来。那这边就会出现一个状况，经常出现的一个状况就是，有可能这个用的人，这个 user 他在用的时候，他在找上一步，譬如说他输入了日期，但是这一步被 Edge server 吃掉了，不见了，然后结果他在点的时候再重新点一遍，然后我这边的 bot 就发现，哎，你上一步点的不是日期吗？为什么你现在点的是票价？那就会出现一个不吻合的状况。
那这边其实目前看起来还需要重新再整理 network 这边，这是它第一个最大的敌人叫 network， 所以是三个惊叹号。然后第二个是 conversation flow， 就是你整个对话的设计其实也是一大问题。但是我这边会想说尽可能去把这个对话简短，但是这边就有一个局限性，就是说其实 chatbot 它本来的用途或者比较多是用 FAQ， 那我这边是第一次尝试把这个东西如果做在 chatbot 上会怎样。那其实最大的好处，当初设计这个东西最大的好处是我可以直接通过信息里面直接去找某一个人。因为大家如果有用过 Telegram 的话，你会知道如果我在信息里面去直接打某一个人的 username， 其实你是可以直接跟他做一个 PM 做一个连接的。那这也是之前无论是五米版或者说五谷香港他们都没有办法去实现的一个功能。那这是 Telegram 或者说用这一系列无论是 Line Messenger 也好最大的一个好处。但是你的 UX 真的是在设计 chatbot 的时候真的是非常小心的要去考虑，原因是你有可能是一个非常冗长的一个对话的过程。第三个敌人就是 section handling， 就是由于第一点 network 你可能是会无不知道为什么就少了一个东西，第二加上你的 flow 又可能很长的话，那其实你整个 section 是不连续的。这 section 代表是一个对话的一个过程是不连续的话，那所以接下来这个 user 要怎样处理，这就是 error handling 的问题。那我自己个人目前的做法就是在上面其实我在用一个尝试去 fallback 的一个动作，就是如果你点的东西，刚刚我举的例子是他本来点的日期，但是他后来再过来的时候讲的是价格，那我其实这边会有一个 fallback， 就是说你之前讲的其实是日期，所以你日期要选什么，然后把这个东西把它补进去，那相对来说伤害没有那么高。因为很多时候我自己个人接到的客诉就是说，为什么你的 bot 到这一步就死掉了，为什么这边就没有反应，为什么。那其实很多时候总结起来还是 section 不连续的问题。对，然后剩下来就是 code 在上面，因为这份 code 有点大，那我这边就不做 code 的展示。那其实直接搜 Mayday Ticketing Bot 其实就可以找到对应的 repository， 或直接到我的 GitHub 上面，就 COOMMA Kuma 上面就可以找得到对应的东西。对，那最后补给大家就是，其实对于我来说 No Music No Life， 就是其实我就是一个狂热粉。那如果有看我的 GitHub 上面的话，还有其他一些有的没的很无聊的事情，譬如说在算里程数的东西，或者说爬乃木坂的文章，他们的关注这一些。对，那大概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那有问题想要问的吗？嗨，请说。首先这边其实有一个免责声明在这边，其实我们不会做对于交易当中所发生的事情作为任何的负责。其实对于五谷香港来说，其实我们的角度只是提供一个信息的交换。那如果当中双方的交易当中出现任何风险，其实是用的人自己负责的一个东西。那对于门票它要透露到哪个程度，其实我这边是尽可能希望他提供多一些信息，但是这都仅限于一些必要的信息，譬如说你是什么的门票，就是你首先门票种类你是想要交换还是原价转让，哪一天多少钱，然后最好是有区域包括座位，就是哪一区第几行第几排，但是这是 optional， 你可以选择不填。然后最后就加上一个 remarks， 譬如说我这个东西是从哪一个途径得到的门票，或者说我收的手续费是多少。因为像香港来说，一般如果在香港看演唱会，它会有一些是内部认购的门票，它手续费会到100甚至120港币。那有一些是譬如说政府官方发售的途径，城市电脑售票网，它可能是20块或8块这样的手续费，所以有不一样。这边我就留到 Remark 上面让他们自己去填，所以这是门票上面要提供。
然后另外就是可能黄牛方面这边，其实我可以做的东西就正如之前所说，其实非常有限，我只能尽可能把它 ban 掉。因为对于我来说，我 ban 一个东西的成本只是在 MySQL 上面把这一个记录改一个标记而已，但是用的人或黄牛那一方，他的成本就是一个电话号码。因为对于 Telegram 来说，一个电话号码是对应一个 user ID， 而且是 unique 的。那如果说你被我 ban 掉，而且我这记录没有被洗掉的话，其实接下来的东西就是你要重新再创造一个 Telegram 账号过来。那我会觉得它的成本比我要高。对，嗯，好，请问还有问题吗？好，如果没有的话，那就先到这边了，感谢大家。